各位老哥，大家上午好，上午好。然后做一个这期做一个关于环形的，就是日常我们获取环形怎么获取啊？日常环形的获取啊，日常环形获取啊。谢谢大家观看。对，这两天啊没有什么时间啊，知道的同学都知道我在干嘛。然后那个啊，对，直接进入正题啊。这首先推荐是沙甲啊，具体的配置你们感兴趣的话可以给我留言，我到时候再跟你说。这没有什么特别可以说的啊，沙甲自带的体魄就够足够了。我们这里主要是因为环形有三种，环形有三种，然后对高达维加加索拉嘛，我们直接进入正题啊，直接进入正题。对啊，我这边一般是少能少逼逼少逼逼啊，给你们做点干货，尽量。这是针对萌新向的呀，正常我们大蜘蛛、二蜘蛛现在它的一些小怪、一些蜘蛛、小蜘蛛、小绿蜘蛛、小黄蜘蛛、白蜘蛛都可以刷，还有紫蜘蛛啊，对，然后都可以刷一掉一些环形。我们首先说一下，然后我们这里主要是就是说高达是在生化实验室，然后维加在航天站，然后索拉这里是怪的等级也是逐步提升啊，15级，然后25级，可能这边是30到40，然后一直往上一种。我们首先是拿生化举例啊，就是我们这就正常先来到这里啊，这里推荐的地图也没有啊，就是左边啊，我们可以看到小地图左边这边已经竖旗杆了，等旗杆立起来，推荐组队的同学呢在高达这里升华这里可以在这刷，就是几个脆皮在这里啊，然后外边输出在门口打，我们尽量前期不要把这个打碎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地图左上角，就是视频的左上角有就是这个地图旁边有四个这个菱形，第二个菱形正在亮，一定等到亮四个啊，就是尽量我们前期在亮四个之前不要把那个杆子打掉。这边我自己也注意一下，就是对，大家可以看到开始传送怪了，等这个在亮的时候会一直传送怪，这边保证怪的获取啊，保证怪的获取。对，这边就是刷的是索拉啊，不是刷的高达什么索拉，对，刷的高达就在这刷，高达就在这。这个狗我们离得远点，因为那地方有个杆子，我们要等这个杆子输四个再考虑打。对，一般这个环形啊是那个什么掉的，是一个叫空鸟，长得这种大概类似这种空鸟掉的。对，就我们日常组队可以带魔师啊，对吧，魔师低界这种输出甲，然后辅助甲或者是扶他来打辅助，然后一个主输出啊，牛也可以，这个是自己选择。我们正常就是等左边地图旁边这个四个杆子，不要打这种警报杆子，然后等到警报叠满的话，怪会就是按照频率刷新啊，一般是5分钟左右啊，一般竖杆子之后5分钟左右开始刷，然后刷10分钟，也就是建议大家每个地方刷15分钟啊，每个地方刷完之后退出去重新进，不然的话你这个杆子当你离开这个地方的时候会倒计时。我们不要打这种飞船啊，这是非常非常脆，因为这个怪等级不高，我们等让这个飞船把这个怪卸下来，对，运输船吧，因为这是打个赏金不一样，赏金我们保护目标或什么的，我们现在就是让怪越来越多，怪越多越好，然后我们来刷环形。这个地方是高达环形，这非常来了，打下去可能就炸了，我们等到卸完兵可以打它，先等到卸把小兵卸下来，它应该会卸一些空鸟。对，我们可以看啊，对，肯定要推荐日常，肯定带帽，这个就是老司机都知道，对，老司机都知道，对，哎，三分钟差不多了应该啊，有的时候已经刷了，就是日常其实我们跑图的时候有时候在这遇见打两个怪也会直接掉，这个完全是看运气啊，但是固定的刷其实就是大家刷10分钟就可以，就是5分钟为界，5分钟左右基本上怪的等，因为我们看看左上角已经开始跑第四个方格了，方格跑了第四个之后怪就多了，然后刷个10分钟，然后我们就可以换地方了，一般是够了的啊，就就是在这待15分钟，也就是刷大概大屏幕刷10分钟，一般来说能刷个20个，就是你有双倍的情况下能刷个20个没有问题啊。你猫叫啊，或者有的时候运气好啊，然后你的摸特别给，有的时候摸的东西特别多，然后这个就例外。对，这个就例外。20分钟刷100多也不是夸张的。对，正常来说20分钟刷个10-20是没有问题的，尤其是需要数量少的，需要一两个的，更容易，就在这打，就在打。时间有点长了，其实我想着就是，他提前刷一个，我们就换地方了，打法其实就是这样，其他就是你们换阵容啊，水男、魔师啊这些都可以啊，但是因为有 C 系啊，一般来说不太建议水男，猫甲也可以啊这些，
但是 CC 怪都比较克制啊，我们知道，我们知道，打法具体就是这样。这个是这个里啊，这是高达啊，这是高达。哎，已经四个了，正常应该是开始传送怪了，开始传送怪了。对，对，就是等这种传送怪，等这种传送怪，它不管传送几个，这种的是给东西的几率特别高的，特别高的。对，就是你看啊，就一波一波的会一直给你传送怪，传送过来怪，这些怪有的时候会掉一些金帽的啊，像对像。野兽的一些活动 mode 这里也会掉啊，就一些狗啊摔过来的一些狗也会掉啊，当然都是随机啊，都是随机啊，不保证百分之百，你要刷的时间够长肯定会掉，肯定会掉。对，哎，给我们来一个我们就撤了啊，我们可以看到了，我们刷到了高达，刷了高达，然后这里我们就正常来说，然后我们就开始撤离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就可以搞这个标记啊，标记一下撤离点，就是每一个地方都建议你们撤离之后再进去刷，撤离之后再进去刷，撤离之后再进去刷，对。对，这边是撤离之后再进去刷。啊，这边是高达，然后我们正常就进去再去刷那个其他的，像维加。高达维加，我主要是给大家说一下在哪个地方刷啊，大家主要看一下，可以其他过程可以快进啊，可以快进，简单的就是等四个杆子。这个其实应该有大佬已经做过视频，已经做过视频了。然后这边是下一个维加，刚才是升华，升华那里是高达，这里是维加，维加是同样的流程啊。维加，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形非常开拓啊，非常开拓，大家可以集中像这样这种地方，然后集中待着，集中待着也可以直接进去啊，直接进去，让我们直接进去。就是我们撤离点是为了让我们左上角这四个变成白色的，要不然的话我们要重新计时，要走两倍的时间呢。这左右两次啊，左右两次都同一，我们可以看到左上角已经立杆了，然后我们往里走，往里走，一直往里走啊。我们可以看到我这个地形啊，就是这个不是说跑多了，而是说就找路往里走，找路往里走，可以从这边上去，也可以从这边。我们看到右边有路啊，那我们就直接走，直接走啊，找一个路，我们直接一直往里走，然后上去就是十二楼。其实就是找一个狭小的地形，哎，我们可以看到左右两侧都可以啊，那边那边走到头，这边走到头都可以啊。组队的就在这种，我这边一般推荐是组队的地形啊，单刷你随意啊，到处跑就行。组队的地形，然后我们左边可以看到，在外面是红色，但这边是白鸽，我们就正常也是等啊，也是等，正常一样，给刚才流程一样的，正常就等白鸽子，先让第一个杆子竖起来，对，这些怪先吸引它一下，吸引它一下，看它竖不竖，这种它不竖我们就打它，不竖我们就打它。不竖杆子我们就打他啊，正常让竖杆子还是啊，有限。这边因为怪多啊，你不用担心那个，哎，我手贱了，我手贱了，我手贱了，对你就要等好久啊，正常。这样的话你可能就要等好久，对。啊，我这边手贱了啊，就第一个杆子竖起来之后会很快，但这边我是手贱把那个人打了。刚才看那个人是要在地上立杆子的，也在地上立杆子，像这种大地船员啊，他后背是背了东西的。对，他就有可能立杆子，我们这里就浪费时间了，浪费时间了。刚才就手贱打了，就正常在这个地方，然后也是等啊，等左边这四个点，左边这四个红色的，然后起来之后，然后开始刷单人或者什么都可以啊。但推荐组队进来，单人可以在外面直接打，等四个杆子，等四个杆子直接打。这里因为我手贱，我打到了，我就先不说这个图了。对，因为我们这边还是红色，我们直接就说最后一个，直接就说去了。就打法就是这样，打法就是这样，日常的获取效率都差不多。一般第一个杆子开始竖起来之后，五分钟左右，然后就开始频繁刷怪，我们大家打十分钟，就一个地图就是一个地点建立就是刷15到20分钟啊，再高是效率低了啊。尤其是我们要去的这个点，这一把比较好的是刚好它是那个我首先把那个打掉了啊，然后我们直接去润营寺，就是最后一个索拉。索拉推荐是一定要肉，就是如果你实在没有摸尸。没什么情况下就是一定要肉啊，比如沙甲牛啊，这种牛的话也不是特别好，就是牛还不如黑咖喱啊，到打到锁后期，因为 CC 怪我们知道它是有罩子跌的，很克我们的技能的，牛的二技能也不行啊，直接给你削成脆皮。对，然后所以说你可以选择黑咖喱，当然前提是你要完全体啊，就是你三影差不多的黑咖喱啊，三影差不多的黑咖喱。这边我们推荐的位置就是正常人来说就是在这刷，在这儿就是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就是尽量在外场地都会找一个有小房子的，然后队友可以在这儿，队友可以在这儿，然后怪这边刷，怪这边刷。同样的道理，我们正常前期不要上我刚才手机啊，就前期先不要打怪，那样跑跑跑跑跑，对，跑跑。
看他立不立杆子，立不立杆子。对，我这张跑远点，跑远点，看他立不立杆子，就不要往这边跑太远。这边有个大马路，看到马路旁边是不刷的啊，我们尽量就在这一片，所以这个地点大家要小心，队友或者自己啊，不要跑太远，不要跑太远，对，不要跑太远。竖杆子了，大家可以看到，小心这杆子，不要手贱啊，不要上山往上面。大家可以看到电击向军野兽，看到没？就是这个地方会刷这些野兽的活动图啊，活动图不是直播之前，而是说，就是市场来说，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它不贵的原因就在这啊，其实可以随手刷到的。大家可以看到索拉就在这已经出来了啊，正常是等我这边就不等了，因为录制视频不耽误大哥家伙时间。也正常的打法就是这样，日常的获取啊，这边是5分钟到15分钟左右，15分钟以内，就是效率来说，因为这个地方的怪等级很高，我给大家看一下，30级开始啊，一直往上涨。然后我这里是双倍了，大家可以看到右上角，但是因为是给大家做视频，我这里就不多演示了，直接就撤离，直接就撤离啊。对，磕个盖子，磕个盖子，因为给大家做演示啊，不能心疼我自己的盖子，不能心疼自己盖子，数量是有人，然后盖子啊，对，这边是同样推宣传一下自己啊，我这两天在斗鱼直播，在斗鱼直播，然后这边是，对对，就是正常的环形的打法，就大概是这样，大概是这样，对，大概这样，对，我这两天是最，就是在斗鱼直播，大家关心的，我这里就不直接那个什么了，对，大家关心的是可以直接是去看一下，对，在我上个视频中有提到我直播间啊，就是大家有闲暇时间或者没有时间玩，可以去问一些问题啊，我日常问一些问题，然后这边氏族也在陆续招人吧。就是现在因为是刚是初级氏族，没有多少人啊，对，没有多少人，然后在陆续招人，对，这边我自己在研究颜料，然后研究已经全了，对，陆续招人，因为也是初级氏族啊，初级氏族，对，对，这是斗鱼直播间，斗鱼直播间，有兴趣的老哥可以去帮我发点弹幕什么的，支持一下就行，支持一下，有疑问啊或者带水，一般我那个直接游戏私密我 ID 啊就可以，大家一起游戏啊，三傻或者是各种蜘蛛什么的。这期视频就先到这，下一期就是是否做可有可能做一个找幽魂的嘛，看你们评论嘛，你们有别的需要可以直接跟我说。对，到这为止啊，谢谢大家观看。